林公子怎么办？我的朋友跟我说，你要是不投科，我就不跟你好了。嗯，会说这种话的就不是朋友啊。哎，最近这个选举要到了，然后很多朋友跟这个他的朋友啊起了这个纠纷啊。但其实其中有个问题啊，我们要知道认识很久的人跟朋友啊，那两个是不一样的东西。所谓朋友应该是指在我们这个漫漫的人生路上可以为我们加分的人，认识他，跟他在一起，与他合处，哎，你的人生会更加顺畅，这种人才叫朋友啊。有些人他只单纯你就是学业啊、住处啊、工作刚好认识他啊，认识比较久啊，你没跟他起过冲突，你跟他也没有什么交集啊，单纯就是啊，你知道我是这个人，而没有经过试炼，没有经过考验，没有经过真正的测验，其实你不知道他真的人格，而这种人其实不是真的朋友啊。借着这次选举，我们可以看清哪些人最好远离他，不要当朋友的。首先就是道听途说型，两公子救命啊！那个有个网红哦，他号称自己是那个农业专家哦，他提报这个鸡蛋的弊案哦，这超市有弊案哦。林公子，那个网红跟我们讲，这个民调是假的，这柯文哲绝对是民调90%动算哦。林公子哦，南部爆料，南部说这个观念都是弊案，救命啊！哎，其实道听途说人，他就是所谓的那种自我毁灭人格，他是很容易轻信谣言，很容易事情一来，他也不管资料来源，他也不管事情真实性，只要有人说他听说了，就第一时间很激动的马上相信，而且并且采取行动，这非常恐怖啊！嘟嘟嘟嘟嘟嘟嘟，阿贤，哇阿贤呐，哦，这个林公子，哦，我最近在做工课，做啊真袂歹。做啊真好哦！我以前赚差不多3-4万，即摆一个月赚7-8万呢。我就是人才，我就是有才调赚这钱。阿哥，我甲你讲，这钱大家做好赚，这钱大家做来，我即摆全找你来嘞，来阮这个所在继续做先。啊、哦，真正吗？倒遐阿贤，阿你伫倒有做先？在做啥物啊？哇！我即摆在做工程师，我即摆伫个越南 KK 园区啦。KK 园区。我有个方案，我有个这个投资案非常好，非常赞。我想拉你进来。真的吗？啊，那个案子是什么？哎、啊，这个案子非常细哦，你要把握，趁现在。你现在没有做的话，这机会让给别人。我是因为你是朋友，我因为你是我的闺蜜，我们认识这么久，才有这机会的。这个就是灵骨塔，你知道吗？每个人都死的那一天，每个人都挂那一天，我们每个人都需要灵骨塔，你知道那个死后的风水很重要。那庇佑子孙趁现在哦，有个这个风水宝地哦，这个灵骨塔会涨价呢，因为死的人越来越多，台湾的土地越来越少，一定大家急着赶着要做灵骨塔哦。现在一做灵骨塔，我跟你讲，现在15万，你现在买进去，以后变成30万、100万啊，真那么好哦，真那么好，那你自己投资就好了，我走了。就是这种人，就是会人格毁灭、自我毁灭，没有能力分辨真假，所以他非常容易被骗啊。他被骗的时候，他不止自己受害，还让你受害。所以这种朋友，就不用了。第二个，突然翻脸型，哎，这个林公子啊，你要不要投这柯文哲？柯文哲很不错，柯文哲超越蓝绿，柯文哲是那个最好的选择，最棒、最优秀的人。柯文哲，可是我觉得柯文哲。这个台北这个8年的政绩没有很好，他这个政绩没做出来，现在就要投他，我觉得可能要想一下。什么？你居然不投柯？哎，可悲啊，可怜啊，你没救了啊！你这种人，我跟你讲，柯文哲是政治精英，政治的未来，政治的前途，台湾的良心。那个赖清德、这侯友宜，他们就是老政党，蓝绿把持台湾这么久，两个垃圾政党、废物政党、无能政党，房价炒得这么高，你不投他，你就没有未来的。我们知道，人生路上，哎，每个人发展不一样。你跟你的朋友啊，跟你同学，在学校可能时候可能是那个旗鼓相当，可能学成绩差不多。啊，出社会的时候，有些人经历比较好嘛，运气比较好嘛，就一路高升嘛，哦，找工作都顺利，老板都很好，加薪甚至娶到老板娘，我、哦、这么爽哦，那个女朋友一交就有，啊，升官一升就有，啊，有时候有些人可能经历不太好，啊，我是林公子，我现在做外送，哎，林公子最近做什么？我在这个做外送，啊，做外送，你在做什么？在冲山下啊？就说你这个人不认真，不努力啊，啊，不奋斗了。啊，做的是什么外送？没有前途，没有未来。
有没有在谈到选举的时候那种瞧不起人、那种自以为是、那种高高在上的人？你在生活中，你要是这个不小心那个过不好，然后遇到一些挫折，这些人就是会趁机笑你、攻击你、酸你、骂你，但是不会帮助你。有的甚至会暴怒、愤怒，不止酸你酸你，我、哦、还会动手动脚。我还倒你赖清德哈，不倒赖清德先哈。我该讲赖清德是台湾精神，赖清德是台湾的希望，赖清德是会使抗中保台。你无台湾，他对岸，他对岸怕飞弹过来，别乱。你这种人吼，这种笨手哈哈哈啊！怎样怎样？不投赖清德，我该拼啊！哦，这个也很恐怖。所谓的人生快乐、顺顺利什么，其实都是在一些小事情上面啊。这个棉被怎么摆？这个头要顺哪一边？中午要吃什么？人生就是幸福，就从那些小小的事情、这些小小的选择慢慢叠积而成。你要是找个一个人跟你很合的人、顺的人、很好配合的人，哎呀，你这个出去玩的地点啊，坐什么车，然后旅程是什么，哦，你都会非常方便。可是你要是要那种不行，我一定要这样子，你明天找我的时候我就跟你冲不到你哦，你人生真的很不快乐哦。你公司要看什么电影？妈的，我就是看漫威，你看漫威，我就是看那个。那个惊奇队长，可是惊奇队长的风评，我就是看惊奇队长怎样哈、啊，漫威有什么错哈、啊？选举的时候，这个人会暴怒、尖酸刻薄。那接下来你在生活中小事，他一定会跟你处处尖锋相对。哎呦，那这个朋友也不要了。第三种也很恐怖，叫做立即出征型。哎，林公子，你要投谁？哦，我觉得这个侯友宜不错。这个侯友宜好好做代志，他是这个警察出身的，公务员出身的，看起来很好。你头好友宜，你脑袋坏了？你知道他是大叔哦？他们那个房子那门牌100多万，那个租金给别人一个月赚1000多万，你投给他，台面就越来越大。救命啊！哦，那可是我觉得投他不错。好，你要投侯友宜是不是？照着敲，哎，打王母，哎，怎么没文章啊？我有个朋友脑袋有洞，我的朋友脑袋破洞，我的脑袋朋友他说他要投国民党侯友宜，我这个朋友叫林公子，我怎么上脸书了？我怎么上 D 卡了？然后打开脸书，哎呦，林公子无能笨单纯，我好的我投科好的我的太，哎呦，林公子投侯友宜，脑袋跟侯友宜差不多，你跟侯友宜用笨笨呆呆的，侯友宜他发简讯，侯友宜把别人简讯念出来，哎呦，林公子跟他一样，怎么会这样子？这个所谓的朋友，就是比别人还比较亲近的存在。你跟朋友之间会讲一些秘密，讲一些小事情，讲一些你们之间的那种地狱梗，因为你信任他，你们之中才有一些那种特别紧密的感觉。可是这种人格，这种人他们没有处理事情能力，他跟你要是起冲突，要是跟你稍微不好的时候，他们一定上网爆料。假设你的那个女朋友啊，女朋友有一天你就是可能不太行，你的那个能力没有太好，到时候你们两个要沟通。隔天上网看第一个啊，我的男朋友只有3分钟，而且还那个不太行，不太硬，怎么办？我这男朋友要分手。哦，这谁啊？怎么感觉跟我像？我的男朋友叫林公子，我的妈的，不是你对我的那个表现不好，你可以跟我讲啊，我们去看医生啊，我们可以一起努力啊，我们可以一起面对。你为什么上爆料？这种人非常奇怪，面对那个陌生人，你好。我是林公子，啊，这顿饭我请啊，这里我来，这个桌子我擦，这事我处理啊，对手的人啊，青菜啦啊，是三兄弟久啊，啊兄弟啊，朋友18兄弟，对面啊钱嘞，借一个啊，啊是三兄弟久啊，借一个100块，啊没事。出征型人格就是那种情商特别低的人，他们没有解决事情能力，没有面对事情方法，他们能想到之后把事情丢上网啊，召集一堆人，召集一些不懂的人啊，谩骂、攻击、壮威、壮胆，我、哦、感觉好像跟着一群人，跟着人群在一起骂别人、酸别人就很厉害。而这种人你就不要跟他相处，因为朋友之间是有互相保守秘密才叫朋友，而这种博取话题、博取关注、让大家称赞的人，哦，要求哎，这个早晚被他出卖的。因为他翻了、啊，怎么可能自己买的啦？这个外面真的很冷 啊！我们那个说好的出院奖励一下自己，吃下甜甜圈哦，在里面日子真的苦啊。说是日子也没多久啊，去一天吧，一天吧。那一天真的是人生哦，要求那个度日如年，去一天跟一年差不多。我们试一下，说好的买了3个，首先当然是最经典的巧克力哦，试一下这口味。哦，真的不一样，它的这个
一个团状物，那整个很紧密。因为一般你吃那个甜甜圈，它感觉就是怎么讲，比较蓬松，比较软，外面炸的，然后那个甜圈的外面糖很多，然后这个是有层次感。我不是说这个比较过在那边吹牛，在那边乱吹，在那边乱说很赞什么的，因为它这样一粒一粒的，反而就你吃起来一种集中感、弹力感，对对对对。一颗一颗的，而且它是因为一面有，一面没有嘛，这吃起来一种比较鲜明，这里很明显，这边有巧克力，这边没有，这种鲜明。经典第二选择，草莓，这个草莓真的也是，其实我是第二次吃啊，很久吃是好几年前的，草莓就主打一个香味，那种仙气飘飘的感觉，好吃。那想说刚出院不要吃太多个，吃三个就好啊，三个就139了，也是蛮过的，也是吓死人。不过我奖励自己啊，抹茶的，真的厉害，这有进步，这个设计非常厉害。因为这个大小虽然没有很大，可是你至少已经吃三个嘛。吃三个可能你可能会这两都一直吃甜甜圈可以吗？本身面其实它主打是口感，这个好吃，不会说很腻很甜。但是换上口味之后，这个很明显的那种抹茶香，浓浓香，那种有点微苦的，这个已经吃到第三个，感觉还是跟吃第一个一样，还是很酷。这个大小很小，可是有钱人的东西就是要先这样子。有钱人对他来说，这个世界就是游乐场。能玩的越多越好，所以对他们来说，东西不在大，不在多，不在分量，而是在于能不能多点。所以这个对我来说，这个139花去吃三个小小的，可是这个假设你还蛮有钱的，算蛮富裕的这个一个一个小小的，一个是好几个，这个假设是